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幻 movie。 今天为大家带来一部电影《极刑屋》。持续几秒的模糊画面，一个身材曼妙的美女手持针管和药瓶注射到了一个中年大叔体内，拉开了极刑屋的序幕。男主赶去上班的时候，看到的是一位传奇人物的逝世，那就是马上出现的女主的外公。刚看到这个消息，还没回办公室，女主索菲亚已经在等待男主了。女主怀疑外公死于心脏病，是谋杀，家庭医生不愿意签字同意尸检，她怀疑凶手还并没有走，他想让地位平凡的所谓侦查男主接下这个他认为诡异的案子，在警察未插手前去调查清楚。男主此时感觉充满了愤怒和胁迫，明显的不想和这个高傲自大的旧相识理论。女主留下句你好好想想，就高傲的回去了。男主嘴上说着不愿意，但还是找到了这个案子现在介入人，也就是他老爸的朋友，问了这件事，也就是开头那一幕注射的东西可能会治病，也可能是毒药，可以是疏忽，也有可能是谋杀。这个长辈想让他回去想想，男主竟然想到了和女主的甜蜜时光。其实电话很不巧地打断了他，想什么来什么。下一秒，男主就屁颠的开车来到了女主家里，还没站稳，两声枪响，女主帅气的姑妈登场，还有一个神秘爱写笔记的女主妹妹，以后就叫她小公主吧。寒暄两句后，男女主就进去参观外公房间，然后家里的人就开始陆续主动接见，其实也是接受男主的审问。一个接一个的嫌疑人都经过了简单的询问，男主知道了外公有个秘密的赌场，而且开头的一幕后就是外婆注射的药，他还举止轻浮地拉男主的手。家里的每一个人都很自私无情，和谐但又各怀心事地生活在一起，但男主知道有个个人回忆录可以得到客观的事实，但是现在原件却没有了。在案情没有进展的时候，女主邀请男主开摩托兜风去音乐厅跳舞，一个重磅消息又传来，外公的律师告诉男主财产均分的遗嘱没有签字，属于无效遗嘱，因此最大的受益者就变成了后外婆，最大的嫌疑人往往是先放到一边。男主找到外公的第二个儿子及老二，质问他与外公那晚的争执与支票，但老二料到了这个点，直接把200万的支票撕毁。男主也看到了女主把他苦心想找到的回忆录烧坏了。女主告诉男主，外公明确详细告诉过所有人摆脱他的这个联系方式，并且他请的家庭教师是为了满足外婆的需求，漂亮的外婆还与其中一个儿子勾结，尽享家中男人对他的垂涎。好巧不巧，男主回家时车子坏了，外婆邀请他住下，一家人极不容易的坐在了一起，个个开始唇枪舌战，最后还把矛盾指向男女主，认为他俩串通一气害死外公。外婆饭后找到男主还拉拉扯扯，女主吃醋发飙要辞退他。小公主的异样举动，男主爬到了小木屋，看到了外婆与家庭教师的亲热，这时有人在报纸上登出了外公的死讯和一份新遗嘱，这次遗嘱的主要受益人是外婆和女主。男主此时也便对女主产生了怀疑，而此时女主家里也闹开了锅，但更多的人是对外婆的愤恨。她回来后发现自己的笔记本没有了，警察发现了所谓的外婆那些情话，把外婆和家庭教师带走了。姑妈秘密出去过几次，被检查出活不出多久。第二天保姆死在了客厅，被人下药杀死了，那个药只有姑妈猎杀老鼠的时候用。那天晚上不被外公允许跳芭蕾舞的小公主自己在客厅跳舞，姑妈在外面的小汽车十分难过。男主知道小公主的笔记本上有重要的信息，而且他说知道凶手，他什么都知道，但是还不到时间，他要当最后的福尔摩斯。此时姑妈借口带他出去吃冰淇淋，和他出去了。男主在姑妈的箱子里找到了笔记本和杀死保姆的药，男女主此时赶紧去追姑妈和小公主，这让姑妈留言自己杀了外公，但是为什么保姆也被杀害了呢？其实这并不是最后的结果，女主翻开了笔记本，看到了真相。小公主觉得太无聊了，就让这个大事发生了，小公主杀死了外公。姑妈在调查中发现了真相，她很敬爱外公，也不希望小公主面临终身监禁，所以最后姑妈带着小公主开车捅死，谜底就在这样最后揭开，让人意外又叹息。故事前面有层层铺垫和细节，让每个人都有嫌疑。其实我们不能全去责怪一个小孩子，他有梦想不能实现，被外公管制，保姆监督，家里没有关心与爱，没有利益与争斗，最后导致四条人命，让人叹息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推荐到这里了。最后的悲惨结局让人唏嘘不已的同时，也同样引起思考，希望家庭可以多给孩子些关爱。